你好，这边是华阳国际，我们来介绍一款免冲水的马桶，的小便斗。这小便斗在日常生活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。但是每一个这个小便斗跟传统的小便斗不一样的是，它没有一个冲水的设备。有些地方水非常的珍贵。那尤其像我们一天上厕所的时候，男生大概50cc， 可是有时候冲水用掉了500cc， 是非常浪费的一件事情。所以这个小便斗，它的表面是不粘的一个结构哈，所以当尿液进去的时候会很快的到这个滤芯来。那这个滤芯本身上面有一个除臭的一个装置哈，高科技的。然后呢，尿液透过这个管道从这边下来的时候，它这个尿液会直接到下面，然后阿摩尼亚就不会再透过这边上去了，就整个就封装在下面。所以可以达到一个环保的一个效能。那这个 LED 呢，是因为男生在上厕所的时候，就只能看这个 LED， 可以做一些广告的一个效应。